你的 Switch 无法开机啊，包括 Lite 续航版和 OLED 啊，如果不开机，看我这篇视频，或许能够排查出1、2、3呢。大家好，我是吉卡迪。今天刚好凑齐了Switch的3个机型啊，3台机器故障的现象都一样，无法开机啊，就是按什么东西反应，但它们机型不同，然后故障的原因也都不相同啊。大家可以听一听，看看你的是属于哪种故障。首先是这一台 Switch Lite 啊，当时送来抢救的原因是能够开机玩游戏啊，但是无法充电。然后说充电时候有糊味啊，这是典型的错用充电器啊，造成你的供电芯片烧毁啊，无法充电。然后我们现在已经更换电池管理芯片和充电芯片啊，现在已经能够正常充电了。我们检测一下，可以看到啊，现在有15伏充电，电流都正常。就是一定用 Switch 啊，它的这个供电芯片非常垃圾啊，一定不要混用充电器啊，最多就用它的这个原装充电器，或者是5伏慢充啊，不要用小米快充或者华为那样的快充啊，造成充电芯片烧毁之后无法开机啊。轻则的话是电池用完了无法开机，重则的话一开机就报错，2101啊报错，这里就是维修主板，更换芯片，然后做各种各样检测，现在已经正常了。维修比较复杂啊，要维修主板。我们抬上来第2台主机啊，是个续航版主机，玩家自己焊接破解啊，结果翻车了。可以看到啊，它的这个 CPU 啊上面大量电赶紧掉了，然后 CPU 当时带来的时候是短路啊。的故障原因是因为他自己搞破解啊，就是这个东西是有技术门槛的，自己搞得五花八门，然后造成 CPU 短路无法开机啊，开机报错，有这个视频，开机蓝屏。现在已经是把它的这个破解芯片全拆掉，维修主板已经完成了，等于现在修了一半。它的主机现在破解还没有安排啊，现在可以看到我现在已经给它修开机了。这个自己不要尝试啊，如果你是爱好者，尽量不要再玩这种 CPU 上动刀子的事情啊。这和上一台用错充电器不同，这是自己捯饬坏的一台机器，故障原因也不同。这一台是 CPU 故障 ，CPU 供电故障 ，CPU 它在焊接的时候造成 CPU 短路，然后也同时使用烙铁工具啊撞坏了周边的芯片啊，造成 CPU 开机蓝屏的，也已经修复完主板了，下一步休息了一半，下一步是要对它进行焊接芯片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限定版的 Switch OLED 主机啊，它是一个硬破啊，我们看一下它现在开机什么状态啊？看到没有？开机然后会闪灯啊，闪黄灯，无法进入越狱系统啊，就折腾版系统，直接开机进的这个正版，这是典型的 OLED 啊破解故障，就是造成芯片无法启动，里面很有可能焊接用的是微博啊。下台要修的就是这台机器啊，就是我们一般像这图片这样的改成打孔，优化走线。甚至是如果芯片不合格还要换芯片，等于是要把你之前付费那些工作全部拆掉啊，你在别家做的这些工作全部拆掉，按照阿里水平啊标准重新做，保持它长久稳定啊。简单总结一下 Switch 的日常维护啊，基本上2个原则，一个是不要用错充电器，另外一个就是搞折腾啊，一定要找可靠的玩家，口碑好的店铺啊，就是尽量不要自己来操作，这台是自己操作焊接搞坏的。这台是自己用错充电器烧的，这是找的是不可靠的商家搞的微博啊，造成破解故障。好的，欢迎大家关注吉卡迪啊，各类电玩维修或者是科普讲解都在我的频道，欢迎大家订阅，大家拜拜。